完全是个代数问题了。那重点当然是非歧视了，那就在291的第三个，291第三个常系数，常系数的这个线性非歧视，非歧视方程，那这个方程接下来就麻烦点。非歧视就刚才比如说 y 两撇，我写二阶的吧，非歧视的常系数线性一般都是二阶吧。三阶以上，我印象里面好像没有出现过哈。加上 q 乘以 y，这边等于 f(x)，这就叫一，是非歧视方程。那这个方程这个怎么解呢？根据刚才讲的非歧视通解结构，它通解结构两部分构成，一部分是歧视通解，再加一个特解。那歧视呢，这边取零的时候就是歧视。那这个方程怎么解？刚讲过了。求特征值就完了，然后根据从根呐、不等根、从根、复数根来写就行，写通解。所以非歧视关键是求特解，关键是求特解把这个特解求完以后，再加上那个对应歧视的通解，那就可以把非歧视通解算了。那求特解呢，我们采用个方法，叫待定系数，待定系数法用这个方法就可以。因为这个方法呢，只对特殊结构有效，所以一般呢就是大纲要求两种情况，两种情况，一种情况呢，咱们这个你不用记哈，在292页我写了一下，那个 f(x) 呢是多项势乘指数结构的，我写的是 q 吧，e 的 lambda(x) 方，就是这个是个 qs 多项势乘指数结构的。这种结构的情况下，怎么求特解？待定系数。另外，有的同学学那个专业课里面，比如说不是专业课吧，像这个在大学里面，像大二以后可能有门的数学选修课吧，就是那个复变函数与积分变换里面，那边有个拉普拉斯变化，用那个求特解也可以。但我认为那种题呢，只有填空题，因为你要记那个拉普拉斯的逆变化，有的能记住，有的记不住。再一个呢，有的学生没有学过那门课。复变函数积分变化，那就不知道拉普拉斯变化了。那这个，所以大纲呢，它就只要求待定系数法就行。你学过那个求填空题可以啊，就那个用那个变换来做。好，那待定系数法呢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想想，它右边是个多项式的 qx 乘上一个指数，而左边三个相加以后要等于右边，这种函数才来得及。所以猜想呢，这个 y 呢应该跟它一样的结构，也是多项式乘指数，也多项式乘指数。那一般呢，我们就观察这个两件事情，一个前面多项式，一个是个 lambda。它的特解呢，这个特点我就省掉了，你要算也可以。特解呢，什么结构跟它类似，但是前面有一个项乘的 x 的 k 次方，然后呢，我写了个 px 是吧，e 的 lambda x 方。这个 px 跟 qy 什么关系呢？待定系数就带这个东西，就是这个 px 多项式的系数，它呢应该跟它是同次的哈，同次。这个 k 呢，它的取法呢就根据 lambda 的值来取。这个 k 呢是按什么来取呢？按照 lambda 就这个数。lambda 呢就二阶方程就三种情况吧，一个呢就是不是特征根。刚才讲特征方程那个特征根，一个呢这个，是单根，另外就是二重根，这三种情况，然后呢分别取这个零一二就完了，所以 k 呢是能够定下来的哈，这个地方别漏了，然后呢这个多项式呢跟它同次幂，跟它。比方说，你一般的考试最多二次吧，这边是个二次函数，这地方，那你这边另乘二次函数，前面再乘一下，啊，这是这个，其实问题很简单，有同学死记硬背记那个公式，推导我就省掉了哈。为什么这么做呢？课本上有推导，你查查同济版的。所以学数学呢，你有的地方同学我懂不懂？那你这个，不懂的地方，同济版的书上有，一般的本科教学教材里面都有哈。
就推这个 k 为什么取零一二？这个我就省掉。啊，这个，那你这个推完以后，你总也得自学能力哈。有同学这个一点书不会看，光听课这个，考研你这样读研的，你得有自学能力对吧？你讨论班都得自己看书啊。比如说我给提示了一下，你回去查 k 为什么取零一二三，给问号，一查就完了。好，后面这个第二种情况，这个 f(x) 是那个带三角函数的，就是 e 的 x，这个我写的是 lambda x 吧。这个 p 我写的是 l 哈，x 带三角函数 cosine omega x 加上 pn x sin omega x。pl 呢是最高次是 m 次多项式 l 次的哈。这是最高 n 次的常数，就是右边这个非值项是这种结构的，跟刚才比的话，这边是指数乘多项式的结构，这指数乘多项式还乘了个三角函数，这种结构时候特解是这么定的，跟刚才类似，前面多一项 x 的 k 次方，然后这个造写和这一样，但是这两个呢要取最高次的，比如说我取的是 m 吧。m 等于这个这两个最大值，比方说这个是一次，这是二次，那就取成二次多项式。那我写成了 r 取 m 次 x，写了个一，这个 cosine omega x 加上 m 次，这是二哈。这个为什么标一二呢？因为这两个都是同次幂，都是 m 次多项式，但是呢系数要不一样。比方说，你假设二次的话，你这边定成这个 ax 一次吧，简单加 b 这一项，那你这项呢就写成 cs 加 d，都是一次，但是系数不一样。虽然是 m 次，但是系数不一样，所以这块有个标一和二，这个要注意一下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有的时候它的题目呢只有 cosine 或者 sin 只有这一项，比如说没有后面，但是特解呢 sin cosine 都必须全定上。都得写上，不能漏，这点注意就行。那待定待什么？就待这个东西，这里面的系数，把它定下来。因为前面都定了嘛，前面怎么定呢？k 跟刚才类似，它是按照什么来取呢？按照这两个数，这个加减都可以哈。按照这个东西，这是个复数了，不是特征值，不是特征根哈。然后是特征根，就两种情况，这块就没有重根了，因为我们考试一般都是二阶，二阶的话，你想想一元二次方程，求是这个根的话，求是那个根，复数根都是共轭复数，没有重根的哈，然后分别取，就零和一就完了，就这个 k 怎么取，这个地方 k 取完了，这个写出来，这个多项式呢就是找这两个最高次。sin、cosine 如果只有一项，两项都得定，对吧？然后待定的就把这个地方求了，所以这种题计算步骤比较多。一般的这个多项式不会太高了，太高了就量太大，计算量。一般这两个最高二次吧，一般都是常数或者一次。好，那非奇数方程特解怎么求？我们把它方法简单介绍了一下，就是待定系数，这两种情况要记住。那如果一道题不是这两种情况，怎么办呢？就先用刚才讲的那个非奇的叠加原理，用叠加原理来考虑，什么意思？把这个右边这一项看能不能拆开，把这个拆开，这一项拆成两项 f1、f2 那个，如果那两项都能画成这个结构，那也可以做了，最多考到这为止吧。好，我们这个问题说完了。那这种呢，像这个293页的这个题型二里面哈。好，就线性方程，d 三、d 四、d 三、d 四、d 五、d 六呢，就猜一下。所以这些方程呢，大家都要会解哈，就是最低要求了。我简单讲一道吧。比如说这个293哈，293这个 d 三，这课本上的题，求这个 y 两撇，这属于基本功，这个没什么讨价还价余地哈，就是必须会吧，并且要一次性做对最好。求这个方程通解。这个方程呢，我们观察一下
正好是刚才讲的非奇四行常系数，线性非奇数方程。那么通解就很容易算了。这边取零的时候，奇数方程特征方程是 r 方减去 r 减3对立，算出特征值，算出两个根，这可以因式分解是吧？算了一个等于负一，一个等于3嘛，这两个不等的根，所以它奇数通解呢可以写出来。奇数的通解，写完就是 y 等于 c1 这个 e 的负 x 加这个 c2。e 的 3x，这是不等根的情况。然后呢，下面一步要求 3x 加 e 这个非奇数项对应的那个非奇方程的特解呢？你首先把这结构搞清楚，这多项式一次函数，后面呢可以看成乘上 e 的零乘 x，属于第一种结构，这多项式乘指数结构。那这个时候，观察这个数，这就难不难了？难不难得零？我们刚才说看三种情况，不是特征根，是单根重根的情况。那你把这个数和这两个数对照一下，明显不一样，所以它不是属于不是特征根的情况，不是特征值或者不是特征根。那这个时候呢，k 呢就应该取零。这又要熟练，做几道题就熟了。这不是特征根的时候取零。单根的时候取一，二重根的时候取二，那最后令特解，令这个 y 星特解呢，x 的 k 次方零次方乘上，这多项式你看是一次的，你写成 ax 加 b 乘一的零乘 x，那其实就是 ax 加 b 了。然后呢，代入这个方程，在这里面。那求导就行了吧？这道题比较简单，比如说 y 一星一导数就等于这个，二阶变成零了哈。好，带进原方程，那就是变成零减去二乘上 a 减3倍的 ax 加 b，带到这，然后等于右边，等于这个 3x 加 1，然后比较同次幂的系数。就是一次跟一次比，然后常数跟常数比，不算了哈。293也有解答，算了这个 a 等于负一。这种题都会做，但一定要准确无误哈。最后写一下，该方程的通解呢，就是 y c 一的负 x 加 c 二 e 的三 x，这是负一，那就减 x 加1/3，这个带进去。好，这是最低要求了。那个常系数线性的非奇数方程，求特解稍微麻烦点。后面例四、例五这些东西呢，你自己做一下，解答都有哈。三角函数的时候呢，就比较那个 sin 跟 sin 比，cos 跟 cos 比这个。这种情况的话，你把它求完导这个东西，一加二求完以后带进去，那肯定两边 sin cos 呢互相比，sin 跟 sin 比，cos 跟 cos 比，把这个算法就行。好，这是肯定是个重点要求，是个基本要求哈。然后295页呢，我们那个例七呢，就是令特解形式，这几题都看一下，这不是什么高要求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解方程三种方程怎么解，都解释了一下。一阶方程，数二数三就三个，分离变量奇数一阶线性，一阶有通解公式。然后呢，怎么看类型也说过了，解出导数看类型。如果不是学过的类型怎么办呢？颠倒或者变量替换。变量替换一阶方程一般是通过那个导数去找，然后剩下呢数一数二一个可降阶的，一共三个方程嘛，一阶、可降阶、常系数、线性。线性里面就刚才讲了奇跟非奇，奇的问题比较简单哈，非奇的话，你这个特解带进奇数法，计算步骤比较多。哦，这问题我们就讲完了，回去呢把课本上例题至少练一下哈，就动笔算吧。因为这个问题呢，我觉得你就花几个小时就解决了，就令特解把它记住。因为怎么来的，我觉得没有必要，也没花时间讲，就推这个东西哈。课本上有，就为什么令出这个结构，统计板书一找就找到了。其实带进去嘛，带进去，然后就能看出来。最后发现是分三种情况，三种方程一定要会解了，这是
数一数二，数三呢就两个方程，没有可相接的。